姐，你知道你平常是怎么打人的吗？等一下你就会知道。来喽！七个字，七个字。小旭旭是打击王。小猪猪是打击王。哎呦，打击王！哎，出人命啊！小猪猪是打击王。哎呦哎呦！你手不要打！你手不要打！戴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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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还当头炮？出人命！小旭旭是打击王。小猪猪打打架。幺七幺七八六，不是小旭旭是打击王。小猪，等一下，你好像变态哦，你。小猪猪有打打架。你好像黄秋生啊！叔叔叔叔叔叔！我没有打，他好怕哦！小猪猪，小小小，你嘴型正确。兔兔兔兔兔兔，小兔兔小兔兔，兔兔旭旭，兔兔旭旭。我已经有去身法了，好不好？没关系。我跟你讲，现在是我跟玉林哥的身法。快乐，快乐，对，不要讲啊！为什么？小旭旭是打字佬。你呆了，你呆了。旭旭是打字佬。Hello。笑笑笑笑。叔叔，叔叔接到叔叔，三二一，笑死！好快，没办法，我非常开心的见证这个过程。我们一题都没有答对，没有关系，没有关系。